过来高雄小港这个机车的骑士嘛是坏爸爸，明明头前都有机车徛我来路口，伊无让直行的先过，是常常甲机车倒弯，差一摆摆啊，两台机车就相撞了，人家二喇叭安尼袂得咯，伊机车坐翻头。倒牙出来，讲呛声，讲威胁，用要讲扑落。即摆警方已经介入调查。骑士伫路仔咧骑车雄雄，对向的骑士违规倒弯，虾米弄着伊想袂到。对方去甲玉提出一个物件，惊去甲呛声甲骂，互骑士杀一个了后，对方虾米跋倒，拍开手中的物件，敢若是一支刀，行去伊的面头前。老子是不是啊？哈，你不会看路哦？我不可以啦，不可以啦！代志发生伫高雄小港区水秀路，有一位男骑士直行对向数人违规伫上黄线倒弯，伊嫌咪互弄着，所以对起喇叭，想要到对方佫徛倒转来，佫提出敢若是刀仔的物件来威胁骑士。迄今，警方尚未接获报案，经查证属实，将依维序就办。警方表示，违规超过上黄线会当罚900到2000二的罚款，而且提出敢若是刀仔的物件会当以涉违法上班。好，用路人莫因为家己自私的情绪，上尾啊爱互家己红罚钱，而且佫要负起刑责的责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